眼下正值春季校园招聘黄金期，3月15号，清华大学2024届毕业生大型就业洽谈会在职业发展中心启动，共计430余家用人单位参会，提供各领域的上万个招聘职位。现场学生们手持简历早早到达，在各企业展位前交流咨询。不少学生准备充分，对职业发展也已有初步规划。修饰了一下自己的简历，然后去这个根据各个公司的招聘的要求，然后进行一些这个职位上的匹配，然后预先做了一些筛选，准备了大约80-90份吧，今天大概投了10多份吧。我个人因为是学这个自动化，所以我可能会寻找一些这个技术类的这方面的意向。我之前还参加过中心办这个简历的修改啊，或者是一些其他方面的一个宣讲会这些活动，然后感觉这次的企业确实是挺多的。自己职业规划的话，目前还是更希望能够就是在专业领域深耕吧，法务或者是风控这些方面的内容。此外，本届洽谈会现场设立了简历修改和就业手续办理专区，并首次设立国际学生和港澳台生招聘专区。因为我刚好自己也是台湾的，所以想了解一些可能哪些企业可能会比较对，可能就有收港澳台的学生，可能有看到一些比较心仪的公司吧。所以我未来还是以大陆这边为主，我觉得这边可能机会多一些，可能可以锻炼自己啊这方面的。是来自澳门，上次还来了一次是横琴专场，然后因为就是也是想找大湾区之类的工作，就是我对他还蛮有期待，就是觉得以后会有更多的公司在那边有一些厂房或者是设立，然后会有更多的高新企业。求职学生们表示，与薪资待遇相比，他们更看重岗位发展空间、企业文化等。此外，对新能源、人工智能等新兴行业也更为关注。可能是新能源方面关注的比较多一点，因为可能新能源现在就是在投融资领域的话，也会需要一些金融方面的人才吧。对，所以就是在今年招聘的时候，也对新能源的，包括什么动力电池啊、储能电池这方面的，会比较关注一些。在实习的时候也做过这个我们人工智能和这个大模型方面的这些内容，然后我今天投递的也有很多都是这方面的岗位，因为这方面的确是很有前景。下午的话，我也会参加这个大国中企的专场，看是否有契合到一些这个比较紧缺的稀缺的这个人才岗位上去。据教育部统计，2024届全国普通高校毕业生规模预计达1179万人。面对当下的就业形势，不少求职学生表示，虽有一些压力，但仍期待精进自身，把握机会。我觉得还是应该从这个更早的阶段就开始进行自己的比较清晰的生涯规划和职业规划，提早进入社会也是一种非常好的这种选择和考量。就先充实自己，提升自己各方面的能力，然后等到机会来的时候，可能尽可能去抓住机会吧。做好自己的事情，然后静待花开。